여성이 갑자기 쇼핑을 합니다. 빨라가 여대 건식. 그리고 그때. 今年25岁，一会儿就是身高一米五以上，我选他。 自家一点儿，不要花钱花得太凶了。我今年23岁，是重庆本地人，收入的话每个月大概2000-3000块钱。嗯，我想找一个工作，还有收入都比较稳定一点的，然后身高的话希望他有170以上。嗯，收入的话5000以上嘛，工作稳定一点，然后有一点自己的存款最好。来，我们请女嘉宾把口罩也取下来啊。 比较少，然后牙齿稍微有点不整齐，然后相貌可能不是很喜欢。소개팅녀는 남성의 집으로 구경을 갑니다. 지류자비의 지금 상관할.来，走嘛走嘛，请进请进啊。 그녀는 별로 마음에 들어하지 않습니다. 感觉屋有点小，有点窄了。朱莉亚，那以后如果我们在一起了，买房子呗。买好大的嘛，准备。 比如说，你们两个以后在一起了以后，你们来不来也还住？住可以，我们他可以住，也都可以。那是好的哟。你是做啥子工作的嘛？汽车。大概有好多嘛？几千多嘛。哦，你一个月开销是有好多呀？3-4万块钱嘛。嗯，那你存得到好多呀？只剩了5000多点。你现在存了好多钱了嘛？有个10万块钱。10万吗？哇！ 남성은 결국 제작진을 호출해서 쌓아놨던 불만을 표출합니다. 여성에게 있어 남자라는 존재는 과연 무엇일까요? 我的工作量每天就是在各大网络购物平台卖服装，做得好的话，月营业额破百万，年收入大概6位数吧。 妹妹背后里面上班，然后就是在店里面做那个服装销售那一块。嗯，我现在虽然是22岁，感觉有点小，但是我现在先可以找一个合适的，慢慢相处一下。 남녀가 소개팅을 합니다. 여성은 남성의 재력을 확인하고 싶어 친구들을 대동합니다. 那你现在是一个人住吗？还是亲？现在一个人住的。他个性非常的好。 你可以跟你平时和客户那些交流的啊，应该交流也很多。他到底是做啥子的？他一直都是说的那种不清不楚的。他也啷个说？你和女嘉宾搞得很现实，但是我觉得看起哈，他不是看起不像是那个经济条件那个好的。人家是比较节约的人哈，不是很节约的人。 女娃儿都喜欢逛街噻，就只是花个3-4千，5-6千那种，你觉得害不害怕？就那个经济实力，当然没无所谓啊。你房子是好久买的嘛？12年了。12年啊。那嘉宾觉得怎么样嘛？我看你到旁边一句话都不说。 여성이 갑자기 쇼핑을 합니다. 빨라가 여대 건식할. 그리고 그때. 30만 원. 오. 在楼里和他逛什么街嘛，就这种感觉，还不是男女朋友，甚至连朋友都算不上的是吧？ 계산적인 여성의 모습이 싫었던 걸까요? 결국 남자는 떠나고 맙니다. 在外边不想进来那种。其实我也不是真的想他购买，只是想考验一下他会不会有那个诚意。其实并没有想他购买。
중국 틱톡에서 야옹이라는 닉네임을 가진 그녀는 8만 명의 팔로워를 지녔습니다. 그런 그녀의 중국 사회에 대한 발언이 많은 주목을 받고 있습니다. 男人们已经不想结婚了，对女性有要求的词儿的时候，就觉得是封建糟粕；而提那种彩礼啊，什么男人要提供结婚的房子的时候，你们就觉得这是风俗呢？为什么？如果你们持续在这样去双标啊，为什么有一些男孩追我追着追着就不追了，有一些追上就把我抛弃了？为什么？结了婚会离，因为你除了会提供自己的身体和你那个子宫之外。 你能帮人家什么？只要是战争，上战场的一定是男人。出去打猎，这种高危 99.9%的女人是意向可结婚生子的，但是真正意义上满足小仙女们，身高一米八以上，本科以上学历，有两套房子没有贷款，年收入达到20万以上的，先不说这样的人是不是人中龙凤佼佼者，你就算找到他们，人未必会跟你结婚。特别是有一些姑娘啊，你有聪明的头脑。 可以陪这个男人一起奋斗，你情绪稳定，保持身材，照顾好孩子，不然，洗洗睡了吧，或者让人短期持有。 그녀의 말처럼 앞선 이중성이 중국이라는 국가를 파괴하고 있습니다. 자유와 투쟁을 건너뛰고 곧장 자본주의를 접해버린 기형적인 이중성을 말입니다. 빠르고 신속한 정보로 가짜뉴스는 절대 전달하지 않습니다. 구독과 좋아요 부탁드립니다.